即使愿求有人能发到，甘心一天入歧路，权力令我心倾慕，还是愿你待人好。但当你心缺乏爱时，明白世间情至高。
猎开始，扎。太子起驾。好，岂有此理！十三个哥，你哋野种捉野种，我哋点可以睇住你自相残杀啊？你讲咩啊？八哥，对唔住。不知所为。抬走猎物，系我射中先嘅。四阿哥，各位阿哥向太子争相献宝，你唔好不知好歹喎。猎物系属于我嘅，兵马将归我所有，区区一只果子嚟，你竟敢同我争？抬走！放开你对手，大哥，九弟佢一时冲动嘅啫，仲唔向大哥道歉？八哥，去啊！九弟冒犯大哥，唔使啊，不分尊卑。大哥，我哋刚刚嚟到嘅银锭，正准备献俾大哥嚟。不必，银锭虽小，乃系妃女之王，人义不敢僭越，因为只有王者先配养个王者，应该系属于我哋大清未来嘅帝王嘅。希望大哥你笑啦，比其他嘅阿哥，八弟你都识得咩叫尊卑。大哥，既然八弟九弟都有孔融让梨嘅美行，我呢个做大哥啊，点能够落后啊？我打到两只凶猛嘅雌鸡，希望大哥你笑啦。我会猎啲咁下贱嘅嘢嘅咩？收起八阿哥嘅礼物。大
哥，你拍马屁拍错咗落马脚噶，忍我。对唔住啊，大哥。人提人义，佢哋识得将猎物献俾人，轻有提供，朕真系好欣慰。皇上，众阿哥相亲相爱，将来就可以上下一心，辅佐印营治理天下，清室嘅江山就可以千秋万世噶。今春共聚圣君前，塞上林秋一号言。千里幽孙芳草地，九州极目碧云天。张开谷瑞黄如酒，玉道重逢响心泉。堂弟承欢面世泽，何须怀古问山川。好，讲得好，正合朕意。人子，你嘅诗才又大有进步啦。谢我阿妈夸奖。你的身体向唔系几好，以后要好好保养。谢皇阿玛关心，三阿哥小心身体。朕今日真系好开心，最美中不足嘅就系遇亲王不能够同行。皇上一早召阿玛翻嚟咪得咯。傻女嚟嘅，你阿玛率领大军镇守边疆，防止郭尔丹作乱，责任重大，唔系随便可以离开。心目中仲有皇阿玛咩？个个阿哥都努力修炼，你竟然喺度瞓觉？你有胆做，点解冇胆讲啊？快啲讲！咁就当二臣躲懒啦。你即系故意噶咯噃？点解你唔去修炼？有咁多阿哥修炼，多我一个唔多，少我一个唔少。放肆！秋秀系我哋大清嘅传统，表扬骑射尚武精神。你竟敢违抗，仲妒忌其他阿哥，太唔似样啦！王。外身过狼族，以你为耻啊！死哥嘅性情真系乖张，因为佢一直都得唔到皇阿玛嘅重视，但系佢同你都系得妃阿娘所生，出身尊贵，总会有转机。唔似得我阿娘被逐出宫，一世都卑贱，被人视为野种。十三哥。其实皇阿玛一向都对你好好。其实对我最好的始终都是十四弟你。好。朕今天很开心，大家都辛苦，我们好好地饮翻杯。谢皇上赐酒。皇上，今年秋陵的收获远胜往年噃。收获几多并不重要，最令朕开心的就是看到众王子兄弟和睦。仁义，朕好欣赏你懂得敬重兄长，毫不自私，将猎物让给太子。二臣应该的，只要做到兄友弟恭，团结一心，任何敌人都不能够战胜我们，我们大清的江山就好像钢铁那么坚固，万世不灭。皇阿玛，我们一定不会令你失望的。好，皇阿玛，我们不会令你失望的。好，饮杯。韦唐，大阿哥，野兔六头，雌鸡四只，鹧鸪十只，田鼠两只，乌鸦一只，仲有大哥，你真系有足无累喎。
恩提，你嘅收获都唔少噃。以臣尽力而为噶啦。太子，咋？野猪两头，小花炮一头，鸭鹰一子，果子狸一头，全部都系凶猛嘅鸟兽。恩莹，你一定花咗唔少功夫。咋？沙马哥并无狩猎。四阿哥今日所得，果子狸一头。认真，你又猎到果子狸？系，太子所谓捕得嘅果子狸，原本系属于我嘅，系佢由我手中抢去。认真，你含血品阵。我只系讲事实。王阿妈，四弟一向不服与王，佢只不过想借机谋猎我。认真，你有冇证据？系我亲眼见到嘅。你要朕信你一面之词。认真，你脾气暴躁，同太子一向不和，佢嘅说话未尝无理。王阿妈，你分明系偏袒太子。大胆，你目无尊长，朕唔要见到你。你出去。攞兔仔翻屋企先，阿爹上山找买柴翻嚟嘅。记住啊，唔好周围走啊。嗯。我系想话你跌咗嘢啊！你冇事啊嘛？哎，姑娘，姑娘。
哎，姑娘你唔使惊。哎，姑娘，我入嚟避雨噶咋？你做官噶？姑娘，朝廷已经命令附近嘅百姓不得擅闯围墙狩猎，违者可能会处死。你冇必要以身犯禁啦。犯法又系死，白白喺度等又死，你会拣边样啦？咁围墙之外一样可以狩猎噶。喺一个月之前啊，嗰啲朝廷大军已经将外面嗰啲野兽全部赶入围墙之内啊。如果唔系咁样做，皇帝啊点会咁轻易啊就打到猎啊？原来皇上一次嘅狩猎会令百姓受咁多苦，你真系系咪做官噶你？呢啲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我爹话做人咧，出身可以低，但系志一定要高。我有手有脚，唔使你帮。姑娘，你的志气我好佩服，对不住。呢场雨咁大，都唔知道落到几时。哎呀，弊啦！我爹见我咁耐都唔翻去，一定好担心我啊。你阿爹好着紧你。但系父母啊，都好痛惜自己儿女噶啦，你阿爹都系噶。我讲错说话。从前有一个财主，佢好多财富，多到金山银山都数唔晒。佢有好多个仔，所以佢冇时间照顾每一个。但佢其中只一个仔，并冇埋怨到佢，因为佢觉得佢父亲是世界上最英明、最值得尊敬的人。他知道他父亲喜欢人字体经手，于是乎他就每日手不离笔地在练习写字。他知道他父亲喜欢人骑射佳良，他就练习到头都跌破了几次。但他父亲始终都没体会到他儿子这片苦心。有一次他父亲终于派了件差事给他仔做，他个仔欢喜若狂之际，为了报答他父亲对自己的赏识，他竭尽所能，终于查到他父亲的一班手下偷了他很多财富。于是乎他很嬲，他要将这班手下重重地惩罚。但他仁慈的父亲觉得他很残忍，从那天开始他真恨他，冷落他，无论他怎样做都得不到他父亲的谅解。为什么他只是想得到父亲的爱，竟然会落得这样的下场？这世界上真的有这样的父亲的？我就是那个仔。我真的好羡慕你的老百姓，纵使未得温饱，但是父母子女乐也融融，简直是世间一大乐事。唔会有咁绝情嘅父母嘅。我谂你阿爹都系一时之气啫。如果你再努力啲，你阿爹一定会谅解你噶。呢个系我五年前嘅想法。我哋山野之人咧，系用花嚟预测未来噶，好靓噶，单数双数。咩单数双数？你讲咗先啦。单数。
恭喜你啊！你愿望可以达成啊！咁即系话你父子可以和好，父慈子孝。我讲错嘢啊？如果系双数咧，个答案系咪同头先嗰一样啊？点都好啦。点都好啦，多谢你。我回到家了，再见。再见。姑娘，咩事啊？我还未知道你叫咩名字。叫苗欣。是呢？咁你呢？我叫依珍。哦，走了。而家时候都唔早啦，臣等唔阻住皇上你就寝。好，大家回营休息啊！成啦！人形，你留低，其他嘅仲唔走？阿妈要儿臣留低，唔知有何吩咐？胤禛佢虽然系横人，都不至于糊涂到捏造事实。王阿妈，你即系怀疑儿臣？朕只系想问个清楚。系，果子狸的确系儿臣所抢。儿臣咁做系因为胤禛太过傲慢嚣张，我身为太子，自然就要好好教导佢。你咁做法唔系几恰当。如果王阿玛觉得儿臣系错嘅，以后我再唔敢教导其他嘅阿哥，亦都唔敢以太子自居。你又是嚟夺人所好，始终唔系君子嘅所为。王阿玛大可以责罚臣儿。胤禛，王阿玛赶胤禛走，已经系顾全你太子嘅体面。你应该好地谂下，有唔啱嘅就要改。我冇错，朕最唔喜欢你呢种态度。翻去反省下，慰安啦。得。岂有此理！太子，究竟发生咗咩事？太子，请用酒。抢一只果子狸，就要嚟责备我。佢实在霸住个皇位太耐。太子，说话要小心啊！太子，其实江山始终都系属于你噶啦，你而家咪委屈一下，忍下咯。但系胤禛竟敢公然同我作对。太子，胤禛喺你心目之中只不过系只蚁嚟啫嘛，你根本可以用一只手就揿得死佢啦，何必要动气呢？外舅公而家攞样嘢可以俾你消除怒气嘅，呢几粒系三元道观道长所制嘅极乐丹。如果太子食咗粒之后啊，神仙都唔及得你快活啊！但系喺木兰有酒无肴啊，太子你可以放心啊。
太子。呢两位系由千里秦淮嚟嘅歌妓，希望正合太子你嘅心意啦。正合我心意。真系太唔似样，太子都系一时儿戏嘅啫。佢嘅性格咁专横，其实朕都有啲责任。你话朕系咪太过纵容？皇上唔需要太过自责。成仁皇后生下太子之后就病逝啦。太子幼失慈惠，难免性格偏激，不顾一切嘅啫。皇后临终嘅时候，朕应承过佢要好好培育胤禛，所以一早就立佢为太子。而今朕真系担心会有负皇后所托。皇上，论文才武功，太子始终都系帝王之才，假以时日，必可归纳正途嘅。恭维格格求见，传。恭维叩见皇上。格格又嚟揾皇上下棋啊？恭维见皇上今晚心情不佳，系专程嚟揾皇上下棋嘅。等皇上杀恭维一个片甲不留，一世心中不快啊！你个鬼灵精啊，最知朕嘅心意。好，朕就同你下棋。嚟，备棋。阿德威王，替朕送啲马奶过俾太子。岂然不知，一个咁嘅狗奴才，竟然够胆喺咁多人面前落我面，算系点啊？太子系一个心胸狭窄嘅人，佢有仇必报，唔通为咗个奴才就破坏咗我哋计划？放心，八哥，印堂以后做事会尽量克制噶啦。印堂，你就系咁样噶啦，你要记住。能忍一时之气，成就不世嘅大业，先至系我嘅好兄弟。两位阿哥，叩功嘅人嚟咗，参见八阿哥、九阿哥，请起。扎，有咩消息啊？佟大人喺京师已经招揽到吏部尚书王元俊投入八爷旗下，做得好，快啲翻去向佟大人讲，你系辛苦佢啦。扎。欣儿，打探到皇阿玛留低印刑系咩事啊？听讲系为咗果子嚟嘅事责问佢。唔使审啦，一定系佢抢啊！今次皇阿玛责问佢，真系大快人心。九阿哥，咁你就错啦。闹归闹，刚才皇阿玛先派人送咗啲新鲜马奶俾佢。皇阿玛真系帮佢帮到出晒面，咁以后印刑咪有恃无恐。咁对我哋仲好，皇阿玛越纵宠佢，佢就越放肆，印刑迟早会出错。到时我哋就可以坐收渔人之利啦。讲得好，白阿哥你文武兼备，同印刑相比嘅话，绝对有过之而无不及。啱啦，佢哋有索额图，我哋有兵部尚书佟国怀同隆科多父子，到时各拥兵权，就算用硬碰都未必会输。四弟，四弟，你翻嚟啦！你在边啊？大哥好挂住你啊！你冇嘢啊嘛？吓，多谢大阿哥关心，我冇事。唉，咁就好啦。唉，皇阿玛咁对你咧，真系实在太过过分啦。唉，你又系嘅，你咁样顶撞太子，有咩好处呢？皇阿玛不但只冇怪责过佢，仲送咗啲新鲜嘅马奶俾佢添。咁姑息养奸，我真系替你不值。可惜啊，可惜我只系得一个人。你话如果大哥，我好明白你嘅意思。而家我哋兄弟之间各树朋党，你只不过系想多一个人帮你手啫。不过可惜啊，我下无兄弟之缘，上惹父王争厌，真真正正系孤臣妾之一个。
就算我真的肯帮你，你都未知是是祸是福。大哥，你一个聪明的人，你冇理由拉拢我咁笨嘅。大家都知道，龙是长睡之物，朕好希望你哋能够猎到，为大清带来吉兆。今日如果边个猎到第一头鹿嘅，唔单止系你个人嘅光荣，亦都系大清嘅福气，朕一定重重有赏。你一听就是当年波斯献给中土大唐皇帝的金腰带，朕就赏赐了给他。王阿妈，儿臣一定不负你所望。好，狩猎开始。走。者得知，天下都未必是你所有。
朕好开心，今日我哋共饮乐团，大清皇族上下一心，大清江山百世千秋，大清皇族上下一心，大清江山百世千秋。好，再添。唔准跟住你！